欢迎收看老炮电影。今天为大家介绍的小气鬼，讲述了吝啬时只能孤单痛苦的生活，最终靠奉献幸福生活的故事。一天，母亲手里拿着长长的账单，原来是花钱大手大脚的父亲，在月初就花光了几乎所有的钱。无奈的母亲让男主在娘胎里发誓，绝对不能像父亲一样。于是他用钳子挤牙膏，在电影售票处理直气壮蹭电影，不仅榨取学生的钱，就连去超市购物都要自带计算器。他不仅对别人抠，就连对自己也够狠。吃个牛排还要用过期20年的番茄酱。看到墙上的涂鸦和社区里人的态度，可见男主抠出名气了。虽然抠，但是也算才华横溢。凭借一手精湛的小提琴演奏，深深吸引了新来的女主。两人邂逅，第一句对白就让人大跌眼镜。女主一提戒字，男主还没听完就立马的拒绝。但是演出时一曲合奏却十分合拍。演出结束后，想恋爱又不想花钱的男主，怀揣着矛盾的心思在门口等候女主。这时走过来一个要签名的女孩，这原来是因为男主曾使用过过期20多年的安全套和前女友生下的女儿。只不过让人无言以对的是，女儿住自己家还要租金，简直抠得令人发指。但是前女友为了女儿健康成长，便找出男主一毛不拔，是因为他把所有钱都投入慈善事业之中。女儿一直以此为傲。镜头转到男主和女主第一次约会，女主似乎对所有便宜的食物都过敏，男主硬着头皮和女主一起去了海鲜餐厅。机智的男主为了不买单，在自动灭火器上动了手脚，大家都成了落汤鸡。然而躲得过初一，躲不过15。在20年老同事的退休欢送会上，男主最终还是暴露了。女主这失望的神情，仿佛在说：“你居然是这样的人。”祸不单行，催债的人聚集家中。女儿极力挽回父亲的形象，告诉居民男主抠是因为他是一个慈善家。大家对男主的态度也从鄙视变成了仰慕。另一边，我们得知女主在初见男主想要借用的是男主的时间来开展一次慈善汇演，募集捐款。此时被塑造成大慈善家的男主不得不参与，应女主的邀请，男主不得不上台演讲。他坦诚自己不是一个慷慨的人，但是他可以变得慷慨，演讲很成功。而他自己也签了一张3000欧元的支票，但是估计是男主觉得3000欧元数目实在是太大了，躲在厕所撕了刚签的支票，恰好被女儿捡到。女儿失望不已，原来女儿长大以后就从母亲口中得知父亲其实是个铁公鸡。只剩一颗肾的女儿急需器官移植，因为血型稀有，只有父亲有几率匹配，所以她接近父亲，希望用爱感化他，把他变成一个慷慨的人。而撕支票的举动无疑让他失望透顶。女主这个爱的么么哒，男主根本无心享受。在不断的挣扎后，男主还是愿意献出自己一颗肾来和女儿求和。在这些日子与女儿的相处中，男主潜移默化的改变不少。在处理好事情以后，才是收获爱情的时间。最终，男主成为了女儿心目中的那个人，成为了慈善家。电影在受到男主帮助的孩子的歌声中结束。看完这部电影以后，观众可以清晰地感受到，这部电影给人的不仅只有欢笑，更多的还有亲情和爱的力量，以及穿插在其中的尴尬和对男主太过吝啬的气氛。但是结尾笔锋一转，把所有情愫都变成了温暖，告诉我们一个道理：有舍才会有得，奉献是幸福的开关。以上就是本期老炮电影为大家带来的内容。老炮电影每天都有新东西，喜欢就关注我吧。